赐平安的主上帝，我们感谢你的疼痛，一直到今仔日，你的能力、你的慈爱保护伫阮的身上。你若要查考人的罪孽，无人会当徛伫你的面前。但伫你有慈爱、有怜悯，无紧紧受气，有日子听候人对着错误当中修正、悔改、翻头倒转来仰望你。你的恩典慈爱，赏赐予遐个超找你、仰望你的人。今仔日，互阮会通搁再一届，因为你的疼，愿得你来到主你的殿中，来朝见你，来敬拜你，来享受兄弟姊妹对上帝你所来，互阮肢体彼此的关怀甲疼惜。愿将一切感谢来归于你。祈祷感恩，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来，请建基兄来报告，谢谢。喂，各位兄姐，大家高早，大家平安。平安。我即摆来做消息报告。第一，文管传道因妈妈。即个张婚生婴幼执事，伫11月25上午安息归回天家，定伫12月10，就是拜六上午下9点，要举行即个入殓。12月11礼拜日下晡2点，伫东门圣教会举行告别礼拜。敬请兄姐一同代祷安慰遗族。第二，教会要净善咱2023年的月历，每一个家庭为单位净送一本，请有需要的家庭伫主日崇拜后到招待所来登记领取。第三，今仔日举行本会年度执事改选，请兄弟姊妹守望祈祷，求主带领。竞选同工，同心侍奉，应神益民。第四，大台南众教会12月份联合培灵会，主题是即时即刻经历生命更新。讲员是李学聪牧师，时间是伫12月2拜5暗暝7点半到9点半。12月3拜六，早起是9点半到12点半，地点是伫鸿运文创中心，敢若想伫安平港个区遐啦吼。敬邀即个兄姐大家做伙来参加。第五，12月4下礼拜日下午1点，将要伫即个教会3楼。召开12月份的定期执事会，敬请执事同工有备心做伙来参加。第六，12月4下礼拜日伫和乐广场，就是迄个运河头迄个所在，运河头迄个所在吼，要举办2022年台南圣诞点灯的活动。15点就是下晡3点到下晡7点，圣诞闯关研究会。下晡6点半到8点半，圣诞点灯的暗会，敬请兄姐做伙来参加。第七，12月8礼拜日，伫圣安圣教会开拓点要举办圣诞赠送好物的活动，敬邀咱兄姐。观众家中，咱厝内若做新的用袂到的物件，然后家倒也是即个乌人玉，就是娃娃，抑阁有已经有内底已经存足济啊，毋通阁送迄种的吼。若其他黄金啦，啥物做上好啦吼。第8，12月25，圣诞主日。将举行洗礼式，愿意接受洗礼者，
请向牧师报名。已经报名受洗，已经报名受洗有咱林琼坚吼，肖春欢，王永桥，曾千琪的声恩，曾千琪是迄个声恩圣教会的吼。艺术节查某囝，OK， 艺术节查某囝吼。遮拢要来已经接受报名要洗礼啊，吼。请为因来倒。若有搁要报名的，请早吼。以上敢有啥要补充报告？若无，安尼咱要请敬拜团来敬拜。姐姊妹，大家平安。伫线上的兄弟，有人共款用诚信心来大家请安。上帝话讲，咱着早早醒起，阮的心也得到把助，对于天顶来粮食，好当借着敬拜甲娱乐，伊的宝座要设立伫咱当中。我的心啊，咱着用喜乐的心来娱乐伊。我的心啊，我的灵啊，你着用喜乐的心。起立来做心言来，我的心啊，我的灵啊，你着用喜乐的心来学来主名。我的心啊，我的灵啊，你着以喜乐来学来做。我的心啊。家己来祈祷，为着家己来祈祷，互咱的心啊，真正向上帝来开开咱的心，来拍开咱的心门。上帝话语，伊的慈爱良善，一切美好来决安咱的心，互咱心早早bắt着伊的慈爱，早早抱着神的慈爱。咱有听通，咱会继续努力来行前面的路。咱一定爱来了解上帝啊，你是何等的慈爱啊！我的心啊，你得醒起来，你得爱知影这件代志。哈利路亚！我用喜乐的心来学乐你。我的心啊，我的灵啊，你着用喜乐的心来学来主名。我的心啊，我的灵啊，你着以喜乐来学来做。我的心啊，我的灵啊，你着用喜乐的心来学来主名。我的心啊，我的心。心事，爱阮忧愁了解阮无助。
上帝讲除了我，无别位拯救。阿门。到伊的疼是为咱舍身的疼，无一个好朋友甚至咱的亲人，肯为咱舍命。就是有看见是迄母亲的疼，亲像上帝的疼，甲伊表明伫伊的细囝。哈利路亚，感谢上帝，你是疼，你是疼的主，对你听阮的心事，爱阮忧愁了解阮无助，伊是疼的主，了解阮的苦，阮在尽管痛苦，是对伊相思，阮在尽管痛苦，是对伊相思。咱感谢上帝对咱的疼痛，哈利路亚！伊要佮用伊稳定的手来看咱行前面的路，哈利路亚！行伫一条稳定之路，阿门。无论是顺境逆境，无论是艰苦，也是快活，伊手拢带咱来行。伊是我的主，伊带我行正路，欢喜也艰苦，拢有你在保护，万人中只有你望我搁听我，永远无变的永远，这一生拢是骄傲。一步搁一步，这是稳定的路，你行的手，看我无惊错误。一步搁一步，这是远方的路，你行的手，带我行这人生的路。感谢主耶稣，因带我行正路，你吹了雨，拢有你在看顾，有时看无路，我有时会跋倒，加在我有主耶稣，我一生拢是骄傲。一步搁一步，这是稳定的路，我靠耶稣，免惊遐免烦恼。一步搁一步，拢是远方的路，我靠耶稣，带我行这人生的路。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主，因带我行正路，欢喜也艰苦，拢有你在保护，万人中只有你望我搁听我，永远无变的永远，这一生拢是骄傲。一步搁一步，这是稳定的路，你听的手，看我无惊错误。一步搁一步，这是远方的路，你听的手，带我行这人生的路。感谢主耶稣，因带我行正路，日出也落雨，拢有你在看顾，有时看无路，我有时会跋倒。
是稳定的路，我靠耶稣，免惊吓，免烦恼，一步过一步，拢是恩望的路，我靠耶稣，带我行这理想道路。哈利路亚，咱们相信，信靠耶稣何等的甘甜。哈利路亚，咱为着咱会当伫遮里来出席参加礼拜，是何等欢喜的代志啊！有人要想要来，就是袂当做主哦，检查身体，做这代志，都是咱着欢喜，继续行这天路。信靠耶稣何等甘甜，因为伊有关系，我心情真亲爱的主，甲伊所讲的言语，我主耶稣，我心信靠，求你听我的祈祷，求主耶稣，亲爱耶稣，求你是阮上看顾，经过耶稣何等有福，心意叫阮真安乐，我心情信耶稣基督，伊拯救我脱罪恶，求主耶稣，我心信靠，求你听我的祈祷，求主耶稣，亲爱耶稣，求你是阮上看顾。第四款的表达内面，就亲像咱的祈祷，咱继续来宣告。信靠耶稣何等快乐，每一步就无差错，我心情请求主保护，勇敢向前行天路，求主耶稣，我心信靠，求你听我的祈祷，求主耶稣，亲爱耶稣，求你是阮上看顾，求主耶稣，我心信靠，求你听我的祈祷，求主耶稣，亲爱耶稣，求你是阮上看，求主耶稣，求主耶稣，我心信靠，求你听我的祈祷，求主耶稣，亲爱耶稣，求你是阮上看顾，求主耶稣，我心信靠，求你听我的祈祷，求主耶稣，亲爱耶稣。咱开声来祈祷，将咱的一切喜怒哀乐拢来祈祷，请。哈利路亚，主耶稣，你伫阮当中做主。我们来感谢，我们来感谢，我们相信你带阮行稳定的路。我们相信你带的路是正路，是无差错、无失角错的。哦，主啊，感谢你，让我继续一生信靠你。年岁少年的时，到年老的时阵，拢要永远去掉伫你这个大关联伟大的圣手，拢要信靠你。我知影信靠你是何等水无比，你的话语有根基。哦，主啊，我信靠你，你会所讲的言语，每一句拢无落空。我要感谢你，带我行人生的道路，带我每一人行信仰的道路，无偏离。一直到你的主日、圣主日，我永远会当持守遵守主日的喜乐甲福分，特别管握伫你的百姓当中。我要感谢，我永远要来宣告，讲主啊。
救主耶稣，我心心靠，求你听我的祈祷。救主耶稣，亲爱耶稣，求你是阮上看。救主耶稣，救主耶稣，我心心靠，求你听我的祈祷。救主耶稣，亲爱耶稣，求你是阮上看顾。主耶稣，你的听一直拢伫咧，对年头到年尾，你的慈爱一直伫阮的心上。我要感谢你，求主耶稣，阮仰望你，阮感谢你，阮敬拜你。至圣全能的主上帝，搁再一届，阮感谢你，对着阮的听堂，借着基督救赎了阮，互阮伫地面上会当诚做上帝你的儿女。并且要伫生活内面行公义、熬怜悯、存谦卑的心，甲爬上帝你三甲同行。这样人就要对阮的身上亲自来看到爬上帝你家己，因要看到阮，总是因搁较要看到是你伫阮的身上，所以阮的活命才会有喜乐、有平安、有疼痛。主，阮感谢你所享受阮一切的丰盛，故阮会当徛起一块土地，守望这块土地，为这块土地来祝福祈祷。阮也要伫其中安居乐业，敬虔端正来过日子。感谢上帝所享受阮一切的丰盛，愿一切颂赞恶乐归于你，愿你的公义正直，因着圣灵伫阮身上的运行。互阮会当诚侪光明的镜子，互阮将爬上帝你的真光照耀出来，伫这个世代，互人对着阮看到你，阮甲因，因甲阮同行救恩的路。同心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三甲做伙来上读新的诫命，请。你着真心、真性、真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诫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根头。我用新的诫命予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阿门。请坐。是的，神看见我们彼此相爱，就知道我们是他的学生。继续，咱来启用上帝的话。我启兄弟来用好的三角来读。我是对天顶降落来活命的牛。人若食这个牛，就要永远活着。我所要享受的迄个牛，就是我的肉。为世间人的性命所赐的。你若无食人子的肉，无啉人子的血，就无活命伫恁的内面。食我的肉、啉我血的人，就有永生。伫末日，我要互伊搁活。我的肉真是通食的。我的血真是通啉的，食我的肉、啉我血的人，常伫我的内面，我也常伫伊的内面。阿门。下面时间，请了牧师正道。咱请三个做伙掀开旧报第4面。
周报第4面，咱三级做伙来上读本周主要的经文。哈巴谷书，咱同齐来上读这几段的经文，请。伊就讲：耶和华，我呼求你，你无应允，要到啥时呢？我因为强迫爱求你，你也阁无拯救。你为何互我看见罪孽？你为何看到奸恶毋参呢？毁灭甲强迫伫我的面前，又阁起了争端甲三道的代志。因此，律法放松，公理也无显明。恶人围困义人，所以公理显然颠倒。我要徛伫守望所，立伫望楼顶观看，看耶和华对我讲什么话，我会当用什么话向伊诉冤。伊对我讲：将这密事明明的写伫房仔顶，互他人容易读。因为这密事有一定的日期，今未应验，并无虚假。虽然延迟，也阁未听候，因为必然临到，无阁再延迟。家历底人自高自大，心无正直，为义人因信得生。为耶和华伫伊的圣殿中，全地人拢着伫伊的面前肃敬静默。先知哈巴谷的祈祷，调用琉璃歌。耶和华，我听见你的名声就惊吓。耶和华，求你伫这年间复兴你的作为，伫这年间显明出来。伫受气的时阵，以怜悯为念。我听见耶和华的声音，身躯摇摇颤，嘴唇摇摇颤，骨中羞烂。我伫所徛的所在摇摇颤。我只当安静听候灾难的日临到，环境的面起来。虽然无花果树无发旺，葡萄树无结果子，橄榄树嘛无效力，田地无出粮食。朝中绝了羊，病内嘛无牛。总是我要因为耶和华欢喜，因救我的上帝喜乐。主耶和华是我的力量，伊互我的脚紧若无落的地，又搁互我稳行伫关处。这个歌交灵长用诗弦的乐器，咱搁再一届额头来祈祷。伫人的国度当中掌权的主上帝，你的主爱，你的信息直到永远拢无改变。因为你的信息，阮得以存活；因为你的同在，阮的活命才有意义。所以，阮伫主你的面前仰望你的听，愿你搁再一届，因着你极大的恩典，所以阮来讲话，互阮伫主你的内面对你来行。唯独你是阮的主，要伫一切的事上扶持引带阮。愿仰望你的听堂，照你的话所讲，仰望你的人无至高见上。祈祷恳求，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昨个时阵有一寡代志，咱的兄弟姊妹有打电话来讲牧师啊，剩4、5声尔呢。我头先无反应过来，尾只我去看选举的时阵才知影，青地变蓝天，伊就感觉讲敢会变安尼，我嘛无特别甲伊应。总是呢，伫我当中，我甲伊讲一样代志，咱毋通想讲借着选举。咱就有法度改变上帝的作为，真正一个国家来得到兴旺，对历史来看见，拢是因为迄个国家行公义、熬怜悯，彼此当中有谦卑，伫当中有听，毋是倒一个政党。毋是倒一个人，任何倒一个人，只要伊若是行公义，会晓怜悯人，伊行上帝眼中看做正确的代志，迄个国家就有望。选举是一个过程，
也是上帝所赏赐予咱的一个权柄。总是咱是怎样去使用这个权柄，毋那干那是咱，搁较是全这块土地的人，安怎样啊使用这个权柄？上帝交代予你、予我的，咱怎样来路用？迄个搁较是关键的重点。今仔日咱所看的哈巴谷书，哈巴谷甲以赛亚是同时期的先知。哈巴谷伊得了上帝对着伊的启示，伊迄个时阵安尼讲：耶和华，我呼求你，你无应允我，要到什么时阵？我因为强迫哀求你，你还阁无拯救。迄个时阵，国家有真济的问题，杀死人毋免判死刑，随在人的卖酒掺水无人管。伫个所在好野人欺负寡妇、孤儿、丧乡的人。法官无去插伊，有钱判生，无钱判死。毋是今仔日才咧讲的话，伫迄个时代内底，国家就已经变做安尼啊！不但是安尼，上帝伫迄个所在甲伊讲，你的确会看到毁灭会对着北方来，你的国家一定会遭受灾祸患难，因为恁无听我的话。毋是恁去拜偶像尔，更重要是国、家庭、婚姻、生活内面，拢已经对上帝所定定的方向歪错出去啊！所以你会看到，遐个点点无出声的人，伫遐个强迫的人面前，伫遐来受苦。上帝对着伊讲：你着斟酌。你着了解，所以伊伫迄个所在，着上帝来呼发。上帝伫迄个所在，对伊来回答了后，哈巴谷伫迄个所在，伊的心转变过来。哈巴谷书总共有3章，第1章是伫迄个所在，哈巴谷先知着上帝所来发出的提问。第2章是上帝对着伊的回答。第3章是讲到哈巴谷对着伊的画面内底，伊听见上帝的话，伊就改变，伊就心境换过来，伊就照上帝所讲的，伊行上帝的道路去，伊遵行上帝的话，听叹上帝的话，无搁再伫心肝内底拍结，伊伫咧所在真正知影是。上帝，你有上水上好的旨意。第1章，伊伫迄个所在，着上帝来祈祷，用上帝来埋怨，讲上帝啊，是安怎今仔日会拄到遮尔济的代志？第3节讲，你为何互我看到罪孽？你为何看到奸恶阁毋参呢？毁灭甲强迫伫我面前，又阁起了争端甲烧钱的代志。对安尼律法放松，公理嘛无显明，歹人围困义人，所以公理显然颠倒。圣经伫这个所在讲的，不但是安尼，就是伫迄个时代，伫今仔日，这个代志改生嘛发生伫咱台湾这块土地顶面。昨个选举内底，我看到一个代志，心中感觉较安慰的。是安怎较安慰的呢？今仔日有一寡人已经咧杀啥物货？咧杀18岁会当选举，这我无意见。18岁会当选举，我无意见。但是咧杀18岁就会当受选做立法委员，受选做市长，这个代志我有意见。我毋是讲少年人无智慧，我毋是讲少年人袂当做啥物代志。圣经内底有真济少年人的王，因做了嘛非常的好。但是咱会斟酌注意看。遐少年人的王做了真好的原因，是因为伫因的背后有一群祭司咧为国家祈祷，是因为伫迄个王的背后有先知诚多对着伊的引传，伊也愿意伫迄个所在听叹先知的话。伫迄个所在，先知来驾驶君王了后，祭司为着君王国家咧守望咧祈祷，
所以对历史内底来看，迄个真正甲一个国家治理互伊好诶，是因为迄个国家行伫上帝诶真理内底。但是今仔日咱斟酌看，伫即个时代内底，当哈巴谷伫迄个所在讲啊，主啊，公理显然颠倒头柄。今仔日咱伫台湾，咱毋知有斟酌注意看到无？公理显然颠倒。你看到遐个囡仔出去伫外口的时阵，伊敢若咧买肯德基，咧买炸鸡，买啥物其他的物件，买手机啊。伫中国大陆的时阵，父母无钱，甲因的囡仔买苹果，伊会当家己做主张，伊无爱互伊的父母知影，伊就去买一粒腰子。今仔日咱的囡仔内底，咱若是伫迄个所在，甲咱的囡仔加讲两句啊，咱的囡仔就伫迄个所在顿定受气。亲爱兄弟姊妹，公理显然颠倒。即卖囡仔有一句话安尼讲：我无一定是恁所爱的，我只不过是恁无张持所产生出来的副作用。讲即句话会外伤父母的心。我无一定是恁所爱，我只不过是恁无张持所产生出来的副作用啊。对着父母生育养育一个囡仔，听到伊大汉，伊会讲话，伊有想法，伊竟然对父母安尼讲，这个情形毋是非常的多，但是原来无真少。今仔日的囡仔会对父母讲，人因兜是安怎有车，啊有车的人讲，人因兜是安怎有一只牛，有一支签啊。人的车是安尼，啊咱的车，哪会一个圆箍啊，啊搁一个安尼。亲爱兄弟姊妹，今仔日过去的时阵，父母对咱讲，对阮这样的人讲，啊无你去互因做囝。我甲你讲，即句话你即马今仔日若甲咱的囡仔讲，咱的囡仔真正会去互伊做囝哦。所以公理显然颠倒，上帝所讲的10条基本的诫命，即卖人是愈来愈少咧遵行。人咧修订法律的时阵，是一直按着要拍破这10条诫命来遵活。所以通奸除罪化。所以广告内底讲，你的囡仔毋是你的囡仔。亲爱兄弟姊妹，伫这个背后内底，咱爱非常的斟酌，究竟是啥物溃力来引带咱的国家？哈巴谷伫迄个所在，看到这个代志，伊心肝艰苦。伊伫迄个所在，甲上帝讲：上帝，今仔日时代哪会变甲安尼？上帝，你做了伤过少啊！你应该爱处罚这些歹人。你若无处罚歹人，义人要怎样有法度好呢？上帝无毋对，我的确有看到真侪歹人，但是抑阁有真侪好人。当哈巴谷咧讲即句话的时阵，其实哈巴谷伊咧讲的是啥？上帝啊，其实我嘛也袂歹呢。咱真容易看到别人的毋对，但是无甲我容易承认我嘛有毋对。所以伫个所在，伊伫个所在讲，上帝你做了伤济。上帝做了伤济是做了啥物伤济？上帝讲，恁既然做歹，我就要兴起加入底人，就是巴比伦人来刑罚你。伊讲上帝安尼毋对呢，吼，巴比伦人遐尼歹，你叫因来。阮敢有遐歹？你若用一寡好人来甲阮教示，我毋着较讲啊，迄人迄比我较好，爱甲教示安尼算对。但是上帝，你用伫遐歹人来处啊，阮才会好人。伊讲的话意思就是安尼，总是上帝甲伊讲，你敢真正有好？
亲爱兄弟姊妹，咱着爱定定斟酌，深插伫咱的活命内底。到第3节的时阵，伊着唱出俄罗的诗歌，伊敬畏上帝过去的作为，伊的判断是对的。上帝伊伫一切的代志顶面，也的确会保守义人遵行公义，伫上帝面前跟对伊来行的人，一定会伫迄个所在得到上帝对伊的救赎。是安怎歹人毋免受苦？即歹人做生意，无讲道义。今仔日买物件10块10块，了后的时阵，伊可能卖你100，伊可能卖你1000。但是上帝啊，你的目睭是安怎无咧看这个代志？是安怎用更较歹的人来处罚阮这个歹人呢？是安怎义人咧受苦？因毋是做了真好吗？总是因伫个所在是安尼受苦。今仔日遵行上帝话语的人，偌年仔济时阵，你会伫个所在听到，哎哟，信耶稣加减仔信得好，毋好信甲遐迷啦。信耶稣信甲迷，安尼对颠倒头变讲过来的时阵，咱是毋是原来会当对伊讲，你无信耶稣，毋好无信甲遐迷啦？听我的意思吗？所以只不过是咱徛伫无公平的所在。有的时阵，我有一届是顶礼拜的时阵，有一个新闻，迄个新闻内底讲到讲一个老爸伫个所在，因为甲因太太离婚，所以干来一个查某囡仔，这个做老爸真认真、真拍拼来照顾这个查某囝。因为这个查某囝是分伫这个老爸的名下，总是呢，老爸真认真上班做工课，照顾养起这个查某囡仔。这个查某囡仔读到高1的时阵，有一天伊甲因爸爸讲爸爸，我已经有身啊，并且已经6个月啊。因老爸怎着惊一个？了伫 FB 顶悬留一篇悔改的文章啊！迄个悔改的文章讲我过去的时阵敢若会记哩照顾伊的食清用，但是我无注意到伊情感上的发展，所以伊伫迄个所在感觉艰苦。伊毋茫伫日后会当陪伴这个查某囝。把囡仔生落来，若是会当原来会当遇到因未来的囝婿，但是未来的囝婿才高3个尔，所以呢，伊心中内底有真侪反省，真侪想法。我讲这个老爸，好，这个代志就伫 FB 顶悬总是伫迄个所在，有人就留一句话讲，就是安怎？咱无爱甲伊教互伊婚前会当羞辱。你敢知影？即句话，这是德胜做的迄个嘛，婚前守贞嘛，迄个课程嘛。我毋知影即个人是毋是基督徒，我毋知。但是伊讲是安怎？今仔日咱无爱教咱的囡仔，互伊会当婚前守贞。你敢知影？即句话下骹面啪啪啪啪啪啪，这哪有可能啊？拢什么时代啊？无你是头壳歹去啊？你知影？伊讲即句话下骹面对即句话回应的人，啪啪啪啪啪啪，绝对超过10个人对着伊即句话来提出攻击。无你是头壳歹啊？即摆什么时代？你还阁有即款想法咯？亲爱兄弟姊妹，公理显然颠倒。咱无要去解决代志的源头，咱是干那咧想，我要安怎互家己伫迄个所在，随趁我家己所要爱做的。上帝哈巴谷伫迄个所在问上帝讲：上帝啊，是安怎遵行你话语的人，颠倒受攻击呢？
伊伫伊的活命内底，咱的信仰内底爱有即款反省的能力。是安怎？今仔日这个世代会变做安尼？信仰毋是袂当对话，信仰爱有对话。你毋知影上帝是啥，我毋知影上帝是啥。你毋是甲牧师对话尔，咱需要甲上帝对话。翁仔某内底爱对话。你对着这个代志有看法，我对着迄个代志有看法，但是咱共同的看法是啥？咱会当修正甲上界家的基础，了对这个基础，才来对顶悬发展。这是对话。爸仔囝内底嘛是爱对话。顶一代甲下一代爱对话。咱今仔日需要明白，上帝对咱有真侪疼痛，咱对上帝提出疑问。甚至咱伫迄个所在，西圣地甲上帝伫遐敬伫迄个所在，无愿意向前行。但是，请你会记，这问并毋是毋信，颠倒头变的这问是为着要，互我明白迄个原因，所以我会当因为安尼，更较将着家己献上起来，献互上帝，因为我会明白。所以我会当更较了解，原来上帝是安尼咧听我。这问甲背约有啥物无共款呢？这问是伫有答案的时阵，我得照上帝的答案，我愿意顺服。背约是啥呢？背约是虽然已经有事实摆伫眼前啊，但是我无感觉，我犹原执迷不悟，我犹原无愿意相信。新约圣经内底有一个人，伊目睭青眉，出世的时阵就青眉。耶稣基督甲伊医好。迄个时阵有真侪人，就因为安尼相信耶稣基督就是上帝所赐来迄一位救赎主。总是伫圣殿内底有一寡只宗教领袖，因讲。伊伫即个日子，伫安息的日子，伊伫人破病，即个人绝对毋是对伫上帝来的。事实摆伫眼前啊，但是这个人犹原执迷不悟，最后则背逆。你还记得顶礼拜的时阵无？顶礼拜扫会传道，甲咱讲迄个故事，我感觉真有意思。迄个律师要去开庭啊。等要去开庭的时阵，伊的车无车位，所以真认真开。到尾啊，已经特别祈祷啊，伊就甲上帝祈祷讲：上帝啊，求你帮助我，互我找到一个车位。祈祷煞看到一个车位，你还想：哦，上帝啊，毋免啊，哦，我已经找到车位啊，毋免甲你劳烦啊。你会明白，你会了解。原来这时阵，咱领受上帝恩典的时阵，到伫落尾，咱就讲啊，迄拄啊好诶，臭坎诶，这叫做背逆。咱一定爱真斟酌上帝伫咱身边所兴起诶环境。咱有问题爱甲上帝问，信仰毋是干那一直来一直来，上帝讲啥咱就啥。咱会是有一寡时阵，咱会顺服，但是咱有疑问的时阵，一定爱提问，无对到互信仰成做一种的压迫。请咱会记哩，雅各书内底安怎样讲？雅各书对头到落尾，拢咧讲信仰的爱情。上帝甲咱的关系，圣经内底雅各书定定出现的一句话：你莫甲伊强迫，你莫甲伊赶紧，你互伊家己欢喜甘愿。所以咱有问题，咱会当提出来讲，信仰无应该成做咱生活的压迫，信仰应该成做。咱对上帝的享受，迄个享受是因为咱明白伊，
因为伊知影咱，安尼咱才有法度继续同心向前行。伫第二章的时阵，上帝对着哈巴谷讲：是歹人哪会袂受苦？歹人一定会受苦。巴比伦人将来一定会遭受报应。因怎样款待别人，我也照样来款待因。迄个时阵，哈巴谷的时代，巴比伦渐渐兴起，已经成做以色列伫北方内底非常强大的一个对敌。哈巴谷讲：上帝啊，你先啊，不爱赶紧，就伫这个时阵，甲伊毁灭。阮是信靠你啊，上帝，你会当做代志，你即马就甲巴比伦人毁灭啊！安尼我毋就较平安。上帝对哈巴谷讲：你叫我即马就甲伊毁灭吗？你讲因做歹，所以我就爱甲伊毁灭。上帝甲哈巴谷讲：啊若安尼，以色列人做歹，我爱甲伊毁灭无？你讲的啊，做歹的就爱甲伊毁灭掉，对无？巴比伦人做歹欺负阮啊，好，安尼你讲的吼，原则就是做歹的就爱甲伊毁灭掉，好，安尼我问你，以色列人欺负以色列人，安尼遐欺负以色列人的人，以色列人爱甲伊毁灭掉无？哈巴谷怎安怎点去我？是安怎只有巴比伦人做歹爱毁灭？哈巴谷，我问你，以色列人做歹就毋免毁灭吗？真侪我的百姓应该是秉公行义，应该是顺谈我的话语，但是恁无，恁颠倒做歹，恁做的歹甲巴比伦人做的歹，你讲因或者大歹。啊，阮只不过是小歹，但是嘛是歹呀。你做的是小歹，但是顶悬有一寡的，或者中歹，搁较顶悬的，或者大歹。啊，巴比伦人或者极大的歹。上帝讲，若要用这款标准来定着以色列人，无几个人会当活。所以上帝讲。歹人哪会免受苦？因爱受苦。但是上帝讲一样代志，我今仔日安怎样啊存留我的慈爱伫以色列人的心上？我无马上毁灭以色列人，我如果安尼来款待以色列人，照样我这个规矩，敢毋是我应该放伫巴比伦人的心上吗？安尼毋才有公平，所以我互因阁有机会会当悔改，我无马上灭绝因。哈巴谷，你敢会当明白？亲爱兄弟姊妹，偌年这个时阵，咱伫咧所在伫遐呢做咱的代志。咱甲上帝讲，你是安怎无做这？你是安怎无做？你是安怎无做这？是安怎无做迄？改成咱比上帝搁较高，改成咱指挥上帝应该安怎样做。上帝讲：我怎样原谅你，我也会怎样原谅巴比伦人。我怎样？伫巴比伦人的心上听候的日子，同款我听候你的日子，未比听候巴比伦人的日子搁较短。亲爱兄弟姊妹，歹人会受苦无？会。上帝将有一日一定会甲算账。历史，咱安尼甲看过。巴比伦帝国嘛是完全无去啊，敢毋是？上帝照伊所讲的做了。上帝是安怎用更较歹的人来刑罚歹人呢？用迄极大歹的来用伫
才会较无遐歹个。我想这个问题想真久，想这个问题想真久，我发现一样代志。古早人讲一句话：恶马，对吧？恶马恶人行。你今仔日吼，上帝第一，咱上帝若用一个温柔的人吼来刑罚咱，第一温柔的人无啥会晓使性地啊。古早人讲哦，烧钱捌输，烧输有捌赢。故意人吼，含人伫迄个所在吼，印为安怎印袂起来？伊佫无佫更加无可能吼，用手甲你整甲你弄，伊家己都毋是迄个人啊。所以到落尾的时候，演变出这上帝只有用安怎，才佫较恶的人来处理你。义人会准我，做大歹的人一定会受苦。上帝咧解说这代志。了到第2章的20节就是2章的落尾的时阵，伊讲，独独耶和华伫伊的圣殿中，全地的人拢应该伫伊的面前肃敬静默。这句话的意思是讲，上帝家己的做代志，你免假咬啦。白话字的意思就是安尼。用咱土话来讲的时阵，就是安尼，人毋免假咬，上帝无需要咱家教讲伊爱安怎样做。来了，咱斟酌这句话哈，这句话是啥物人讲的？先知哈巴谷讲的，对毋对？是毋是？这句话是先知哈巴谷来甲遮兄弟姊妹讲，上帝伫伊的圣殿中，所以全地人拢爱伫伊的面前肃敬静默，对无？毋对。这句话是谁讲的？这句话是上帝家己讲的。你知影这个代志的严重性无？这句话是上帝家己讲的哦。咱来斟酌看，第2章对头到落尾是上帝家己咧讲话。今仔日，设施我若含江辉兄，阮2个人做伙去餐厅食饭，吼啊食甲拍巴肚，讲吼有够饱，有够饱。好，安尼我出来外口的时阵，阮对餐厅行出来外口的时阵，我若问江辉兄讲，江辉兄，啊你食饱未？你一定会感觉讲，无事无你是头壳歹嘛？我贪多毋是当甲拄好甲你做伙食饱，啊拍巴肚出来，你搁问我食饱未？表示我知影伊的情况，我绝对莫讲绝对，我应该袂安尼甲问，因为我知影伊已经食饱。但是我若是知影，江辉兄对知影中昼拢总无食，已经来到下晡5、6点啊，我就会甲问讲，江辉兄，安尼咱做伙来食饭，你知影中昼拢总无食。你是毋咧禁食？若无禁食，咱做伙来食饭。因为呢，我知影伊的情形。今仔日上帝是安怎讲？伊伫伊的圣殿当中，全地人拢应该伫伊面前肃敬静默呢？因为以色列的百姓已经完全无听上帝的话啊，所以。递到上帝爱家己出来宣布讲，如果今仔日以色列百姓，我的选民，如果今仔日你来到礼拜堂，你来做礼拜，你来献祭，若毋是要遵行我的话。若是干那要透过宗教行为来做功德，安尼，上帝讲，你的心要调整过来，一定要调整过来。伫上帝面前，伫我面前肃敬静默的意思是啥？
你行公义，你将着欺负寡妇的遐重担百涉，摕离开你的身躯，你对着外口入来礼拜堂做礼拜才有意义啊！我上帝保你平安，毋是要互你好野去欺负别人。我上帝赐福气互你，是为着要互你去照顾丧乡软弱的别人。上帝讲，入来我的圣殿，爱有一个肃敬的心。迄个肃敬的心，毋是对着上帝产生肃敬的外表，乃是对着上帝的话语完全的尊敬，迄才是真正的肃敬。所以，咱来真斟酌，上帝有伊做代志的方法。我甲你讲一个故事。这个警察局有的时阵呢，有人讲偷牵车嘛，有人讲偷摕物件，物件若超着遐赃物啦吼，是一寡物件伫海关还是安怎样啊？若无人去认领，这物件吼。就伫迄个所在来拍卖。拍卖的时阵啊，有的物件会非常的好。有一个送养的囡仔，伊身躯有500块，伊真需要有一台脚踏车，因为伊爱读册。因老爸无去啊，因妈妈寡妇。饲因2个兄弟啊，这个兄哥需要一台脚踏车，5万个当公家徛，所以伊一天的时阵啊，就来这个脚踏车拍卖场伫迄个所在，要来买脚踏车。那时伫这个这对这对兄弟啊，甲这个寡妇。的老母边仔隔壁有一个恰灵恰风的乌道安尼去大哥，伫迄条路的时阵啊，算真出名，大家人拢知影。但是大哥吼，伫因的巷仔口吼，伫迄条巷仔吼，袂做歹代志。人知影伊是大哥，但是毋知影伊到底拢咧创啥。听讲真凶呢，规身躯恰灵恰风。买车的时阵吼，这个囡仔要去标这脚踏车，伊就去。了，迄个大哥来讲，你买台？伊就甲伊讲，我要来标脚踏车。伊讲吼，安尼哦，无我毋咧做伙来。迄个囡仔听者讲，好哦好哦。去的时阵吼，伊就甲伊标脚踏车。脚踏车吼，对500块起跳。要得500块，第一台脚踏车出来，500、600、700、800，哇，红标呀！第二台出来500，举手500、600、700、800、900、1000，各红标呀！标，全部的车差不多拢标了，佮尾也剩2台尔，迄2台哦，水到有通好看就对啊。500、600、1000。1000、2000，好，退去啊！上路买一台啊，500、600，你知影？迄个大哥怎啊骑出来？600，600，了，大哥讲700。有人佮讲无？无人讲话，对头到尾拢无人讲话。大哥700甲伊标起来，了，迄个囡仔讲，毋过
我叫减200呢。大哥讲，砍去，砍等去，大哥互你的。上帝用歹人咧做代志，你知无？你讲牧师，我咧歹人真好，你着爱有够歹。咱的人生内底啊，偌尼啊济时阵，咱就是敢若想咱的想法。是安怎上帝讲？上帝智慧绝对，互你赞叹到你无法度改因。亲爱兄弟姊妹，人生的剧本还未到上落尾一集，你唔知影，我嘛唔知影。上帝伫这个所在，甲哈巴谷讲。我做代志，我有我的方法，你只管安心。虽然歹人会来，但是我用我的方法，遐真正相信我的人，我一定会救伊。所以哈巴谷伫迄个所在听到上帝的话。来到第3章的时阵，你会当看见哈巴谷伫迄个所在，伊听到上帝的声音，上帝伫迄个所在判断的言语，一开始伊怎样？伊规身躯尿尿出，了伊安怎喙唇咔咔咔咔咔咔，了伊安怎含骨安怎内底都用要安怎无力气、休害，了伫所徛的所在，骹头有烧拍。伊讲：我只有会当伫安静的所在，听候患难日子来，环境下面攻打我的人来。虽然我伫这个过程内底，甚至当这的人来了后，你知巴比伦人来的时阵啊，因用的或者焦土政策。焦土政策呢，就是甲规个所有青的物件放火拢总甲伊烧掉。将的人全部拢掠了，伫涂骹佮甲盐压落去，并且甲所有的我之前有讲过，因甲红鞋啊塞伫涂骹，因将着有心的妇人人甲伊规个破开，因无有一点仔怜悯的心，所以无花果树袂出青。葡萄树嘛还未结果子，橄榄树还未生的时阵，啥物拢总无，地嘛无法度出粮食，了调中所有的羊拢互掠，平内所有的牛嘛拢总无去。这是巴比伦人来审判的时刻，但是上帝讲一样代志，一个真正相信我的人，听谈我话语的人，我一定会有拯救的手，有稳定保守因的生命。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继续注意历史的发展的时阵，是巴比伦人来啊，但是上帝有存留以色列百姓的生命无？有。但以利书就是咧讲这个代志。迄个时阵，巴比伦人来了。将着犹大国完全拢总甲伊灭绝，但以利甲伊的朋友，佮一寡只的人，勇健的少年呢，有智慧的，因怎样受引带到伫巴比伦？上帝为着家己的名，上帝为着家己的约，存留遐个行公义、饶怜悯、听叹上帝话语的百姓，上帝救恩。奇妙可畏，你只要牵着上帝，上帝的手就一定会压榨伫你的身上。我上好朋友其中之一，就是世界的光，世界之光的这个牧师沈鸿文牧师，伊的妈妈。
进前的时阵，过往拄啊遮一两礼拜前，伊的妈妈是一个真正慈祥、真正疼惜人的一个妈妈。伊甲上帝祈祷一项代志，上帝啊，求你帮助我。上帝啊，我要活足久，但是我要死足紧。伊甲上帝安尼祈祷啊，上帝，我要活足久的，但是求你互我较会当要死的时阵较紧死咧。活得久，死得快，这是伊的祈祷。了后的时阵啊，伊发生车祸。伫发生车祸进前，有一届的时阵啊，甲因的囡仔讲我嘛袂当死了伤紧。上帝啊，无你互我一礼拜的时间，我若要离开世间进前的一礼拜，互我所看到、互我熟悉的遐朋友，我疼惜顾念的人，上帝你互伊来看我，互我有时间甲因道别。伊发生车祸，送去病院，医生讲用要无希望啊，但是竟然存留落来。对着伊发生车祸，到伊离开世间，拄啊好一礼拜。上帝听伊的祈祷。我毋是讲有情无情，我讲上帝听人的祈祷。亲爱兄弟姊妹，哈巴谷伫迄个所在讲，虽然时势遮尔歹，但是我要因为耶和华欢喜，因为我的上帝来喜乐。主耶和华才是我真正的力量，政治毋是我的力量，上帝才是我的力量。伊互我的脚亲像无落的地，走得欢喜。伊互我稳稳行伫悬悬的所在，因为上帝知影我。认捌我，所以伊将着这个歌交互写诗的人，交互乐长。伊伫迄个所在讲，咱着爱学乐上帝，咱爱将着这个诗歌学乐。虽然环境时势遮尔歹，但你会记得上帝是你的帮站。这是哈巴谷的信息。伊的心情有真大的变化。头先含上帝伫遐应用叫。尾啊，伊安歇伫主的内面。头先心肝真艰苦，但是尾啊，伊变做真欢喜。伊大声嚎叫，但是到尾啊，伊大声向上帝唱歌。伊头先怨恨祈祷，但是到落尾，伊开始学乐。伊伫个所在开始真正不耐烦、压榨，但是呢，到末尾，伊变做耐心听候。伊头先。伫迄个所在，祈求讲上帝啊，你的公义伫倒位？但是到第3章，伊才发现上帝啊，原来是我毋对，求你怜悯我。大声的时阵，心情有够低，有够低，压榨。但是到伫落尾，伊知影上帝是伊的愿望。有一个转化，信心甲忠心是同一个字，就是讲我相信。所以我着忠诚来相款待。咱的信主耶稣，因乃是甲咱讲，咱对头到落尾拢爱忠心来相信上帝安怎讲，我着安怎行，我着安怎做。所以，敢若伫洗礼迄一天讲，我信主耶稣，以后继续过家己的生活，行家己的路，这。毋是上帝所讲的信心，只有持续今仔日信，明仔载信。环境好的时阵信，环境无好的时阵嘛信。健康的时阵信，病痛的时阵嘛是信。一直信，一直信，迄才是真正的信。圣经强调，上帝强调，只有一直相信上帝的人，伊才会。有法度度过上界歹的情况，这才是因为信来得到活命，伫上界困难的环境下面得到上帝的救助，伫今仔日也伫永远。所以，咱会当将着咱家己人会当按着照伊家己旨意的做代志的耶和华上帝来提出疑问。
就亲像哈巴谷上帝来讨答案共款，伊嘛会当伫迄个所在大声甲上帝讲：上帝啊，你到底咧做啥？你会当讲。但是伫即个条件内底，咱要做，咱必须要一定要确信伊的存在、伊的智慧甲伊的主权。咱若无相信上帝的智慧甲主权，安尼咱上帝大细声，安尼敢毋是？咱得甲一个咱无相信的物件讲话，迄咪足奇怪。咱就是相信有上帝啊！咱啊，既然相信上帝，咱就爱相信伊管理所有一切的代志。迄才是圣经所讲的上帝。若无，咱就无管理上帝讲这讲迄。但是咱若相信上帝，咱就的确相信伊的智慧、伊的权柄、伊的存在。咱求伊引带咱，无论对理性还是对感性的方面，伫感情得还是咱的头壳，圣经所记载启示的这位上帝，耶和华有公义的审判，但也有慈爱甲怜悯。伊用遐悔改投靠伊的人，成做义人，因为这个人一直相信，迄才是真正的义。咱若相信上帝，咱无有离弃伊，迄就是咱的义了。迄才是真正的义。了，咱会得到属上帝的救恩。对古早，上帝安尼做；今仔日，上帝嘛安尼做；将来，上帝的原则也是安尼。咱会当对着环境当中去经历上帝。信仰无应该成做咱头壳的人物尔，乃是伫行动的顶面。哈巴谷听到上帝的话，伊整个的人，伊就相信上帝。伊讲：来呀，咱就爱放下所有苦痛的言语，伫信心当中，耶和华唱歌。安尼，你就会看到上帝的救恩。显明伫你，伫你的家庭，伫咱的城市，伫咱的国家，因为耶和华是拯救的上帝。三甲码头来祈祷，天父上帝，伫即时恳求你施阮怜悯帮助阮，互阮伫你的听，甲你的照顾下面，照做你的心意来行。唯愿你伫阮当中成就一切美好。主，互阮听谈你的声音，互阮照做你的旨意来行，互阮行伫上帝你欢喜的道路。安尼，阮就要伫活命的过程经历你、真捌你、享受你、奉献予你，互阮的年日真做上帝你的欢喜，真做上帝你的见证，真做上帝你荣耀的路用。同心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各位亲爱兄弟姊妹，咱即时呢来甲各位介绍咱亲爱的朋友。今仔日吼真欢喜见基兄的美国朋友吼郑英杰兄对美国洛杉矶倒转来，咱甲伊拍拍欢迎。感谢上帝听堂吼，在咱当中会当三甲做伙来敬拜上帝。毋知有其他的新来兄弟姊妹无？好，是无的时阵吼，咱即时吼，咱今仔日要选举，要选即个咱的执事，所以呢，伫这个所在甲各位报告一下。咱请后壁交代同工来斗相共一下。咱今仔日吼要选举若是年满20岁就是2002年11月27进前出世的，并且伫咱的教会在职就是有受洗，并且伫咱教会伫今年内底到去年的万请发，伫去年的12月到今年的11月主日崇拜有27摆以上，安尼咱会当选举。那么选举呢？你敢会当选你家己个
袂当讲啊，牧师我替阮囝投，阮替阮翁婿投无吼，就是爱亲自来遮选。啊，你会当拍圆箍还是拍狗仔拢会当。一张选票敢会当选3个人尔，吼，上济3个人，超过3个人吼，迄张就废票。3个人以内还阁算是票，吼，还阁算有效的票。吼，啊，今年咱会选3位执事，上届悬票迄3位，吼，上届悬票迄3位会正做明年度新任的执事，咱会选3位。但是呢，伫即当中哦，就是袂当拢总是共拢总是共性别的，袂当3个拢总兄弟，也是袂当3个拢总姊妹。哦，但是头前迄3个，但是讲3个兄弟吼，伊上届悬票，那呢第3个迄个兄弟就袂当进入，就是迄个姊妹迄位，哦，就上悬票迄位姊妹会当选。若是3个拢总上悬票的，拢是姊妹，安尼第3位姊妹就无当选，是第1个上悬票的兄弟会当选。哦，因为教会内底有一个规定，就是所有的执事的比例不负低于1/3。哦，所以咱需要有其中有一位保障的名额。好，安尼所以伫遮的所在哦，牧师甲各位讲，就是咱若是哦伫即当中在位在即哦年度主日崇拜，干那主日崇拜尔吼。你有达到27摆以上的，哦，你已经受洗。啊，伫咱教会伫去年12月到今年的即个11月，就是今仔日底，有27摆以上的这兄弟姊妹，请你徛起来，请你徛起来，因为安尼才有法度发选票，好无吼？你家己知影啦，你家己知影啦吼。OK， 啊，请你好来，啊，请发选票。啊，你摕到选票的时阵，先慢声交选的哦，先慢声拍口号咧哈，来。哦，啊！你摕到选票的时阵，就当坐落，摕到选票的时阵坐落，安尼，特别甲咱中福发到选票，啊，慢请选的啊，等下牧师佮甲你说明一下哈。来可以吗？来，谢谢。来，好来 ，OK。来摕到选票就坐落来哈，谢谢。还未受洗兄弟姊妹，你就先慢请摕选票哦。虽然你有来，以前兄弟还未洗咧咧，OK， 谢谢。拿到选票先坐下来，谢谢。啊，你即场选了的时阵哦。后场的国语堂，你就莫过来选啊！你莫安尼遮感谢你吼，遮尔热心啊！选一场就好啊吼！拜托哈，谢谢。好来，即摆的时阵哦，你有看到吼，即个选票顶悬遮吼有名单，哦，名单这顶悬倒边遐有一个4角箍啊！哦，你伫摕到迄个4角箍啊的时阵，你摕到即个选票的时阵哈，咱会当伫迄个4角箍啊顶面遐吼。打勾还是打圈？哦，安尼咱就了。你只要打勾或打圈啊，你莫又打勾又打圈啦吼。你就伫个所在会当明白了解。哦，所以咱很主席的时阵，就安尼来做好，咱三角做的按头来祈祷。亲爱的爸上帝，选举是你所赏赐予人的权柄，但是主，阮毋是行伫人情世事内底，天父上帝，阮向你恳求一个恩典，就是求你将迄个合你心意的人，阮的心中显明，互阮会通选出灵性美好、有好名声、甲上帝你三甲有美好关系的人。并且通达事理，通同齐来互上帝你路用，服侍兄弟姊妹，服侍上帝。愿你亲自牵阮的手，圣灵伫阮的心中引带阮，互阮伫咧拍狗拍圆箍的时阵，受上帝你圣灵的引带，
愿你的旨意得成伫安乐圣教会，亲像伫天年同款。同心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好，安尼吼，咱开始选举。啊，若是拍鼓拍了，还是拍鼓拍了，头前遐咱的选举箱伫遮，遮麻烦各位来投票，谢谢。无分了的选票，请摕转来互我，好无？谢谢。好，谢谢。这。好的，牧师的倒手边这个所在遮吼，请大家来观选，谢谢。来，豆豆啊，向无要紧嘿。安尼是毋是已经拢总投票投好啊吗？还未哦，好，小等一下哈，谢谢。当上帝录用咱的手，录用咱的决定的时阵，咱也会记得每一个服侍，选举嘛是一种足重要的服侍。昨礼拜六的时阵，我带全国线顶的祈祷会，伫咧线顶的祈祷会内底，上帝有互我一个感动。咱爱会记，任何选举选出来了后，咱阁有一个足重大的责任，就是为着受选出来的人来祈祷。迄才是咱对着咱选举一个负责的态度。无定着我所选的，伊无一定有中选，但是我需要为着遐受选出来的人来祈祷。特别如果遐个人你是受你选出来，你选的有对，你搁较爱为伊祈祷。迄才是对着咱官兵路用一个介重要、负责的态度。愿上帝亲自施恩帮助咱。这是咱三个做伙用感恩的心要来奉献，互咱伫主的面前讲：主是，我将对你所得的一切奉献予你。因为这原本所有的才能、文字、咱的口才、咱工作的能力，拢是出自上帝所予咱这一口气。所以咱会当动作、活地、祝福、拍拼、有修成。所以既然若是安尼，咱就伫主的面前讲：主啊，我将对你所得到的，用感恩献予你。其实，最重要是来尊荣上帝你的性命。咱三个起立，同齐来吟唱诗歌，同齐来奉献。你是我的主，因带我行义路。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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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一步，这是阮阮的路，你听的手，看我无行错误，一步搁一步，这是毋茫的路，你听的手，带我行这人生道路。感谢主耶稣，因带我行这路，喜也艰苦，拢有你的保护。万人中只有你捌我，搁听我，永远无变的永远，这一生拢是祝福。一步搁一步，这是稳定的路，你听的手。一步搁一步，这是毋茫的路，你听的手，带我行前人生。一步搁一步，一步搁一步，这是稳定的路，你听的手，看我无行错误。一步搁一步，这是毋茫的路，你听的手，带我行这人生道路。愿公义的主上帝亲自牵你的手，行伫正直的路。愿怜悯的主上帝赏赐予你怜悯疼痛的心。赦免人的辜负，才亲像伊赦免你的辜负同款。各愿你的年日伫伊的面前得蒙保守、看顾甲引带，互你遵行伊的话语，互你伫任何的困难环境当中，因为对上帝的信心，犹原持守你的公义、正直、怜悯甲疼痛，互上帝欢喜你。不但伫即时拯救你，伫将来也要荣耀你，互你甲伊三甲进入伊荣耀的国，伫万百姓当中高举你的名，就亲像你伫地面上高举伊的名同款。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今日咱第二堂礼拜就到这，各自欢乐，上帝祝福大家平安。